鼠标可以控制生活。小品，你居然敢用复制作业敷衍老师？行，我没有。你给我的作业本就是大小都和光头都不一样。你当我傻啊？你复制的时候把光头的名字也复制进去了，把作业全部抄50遍。小品，你帮老师把这些作业拿去办公室吧。好的，老师。小品，我饶不了你。这段讲述了作者对故乡的思念之情，诗中运用比喻衬托等手法，表达客居思想，语言清晰朴素而韵味含蓄无穷，历来广为传颂。我现在上课了，刚刚子小美老师又要吐痰了。咦，感谢小马老师，你把所做的五言古诗